真理。这个真理呢，就是因果的道理。这因果的道理就从苦集轮回 生死的因果，灭道轮解脱还灭的因果，去如实了之，如实观察，止观的观察。好，所以呢，见到呢之前的相位呢，叫做出果相。出果相断见惑，见惑是什么呢？就是迷于见到的烦恼，障碍我们见到诸法实相的烦恼，叫做见惑。好，那见惑呢？在部派佛教里面，总共有88个。好，刚才提到说见惑有88个，修惑有几个？10个，加起来总共几个？98个。那不论是在部派佛教或是大乘佛法，这个的经典里面、经论里面，随顺于很多都随顺于这个98随免。所以我们这边要稍微了解一下他断的烦恼是什么。那断烦恼的过程当中，他这边有见到15心，也就是说你要见到的时候会经过15心。那这是有部的一个修道次第。那这15心呢，他为什么是15心呢？因为他观察苦集灭道的道理，如实证知，此是苦，此是集，此是灭，此是道啊，知苦断集，正面修道。那苦地呢，他观在观的过程当中，他会断烦恼。比如说第一心叫做苦法智人，第二心叫苦法智，苦类智人，苦类智。那法智它是断烦恼的智，断欲界烦恼的智。类智呢是断善恶界的智。那苦法智人，我们有这个智，这法智是什么呢？知四圣地道理的智，他知苦地，所以他叫苦法智人。这个人呢，他是无间道，无间道他主要是断烦恼，断烦恼证得解脱，叫做解脱道。那我们先看他断烦恼都有一个无间道，一个什么解脱道。那在断烦恼的时候，其实它有四道断惑了。第一个叫做加行道，第二个叫无间道，第三个叫解脱道，第三个叫圣境道。什么意思？加行道呢，就是文思修的加行，这个是加行道。你在修五停心观、四念处观、四谛16形象观，主要是要断什么呢？断烦恼。那断烦恼之后，你要加行断烦恼。那正断烦恼的时候，比如说你把凡夫的烦恼断掉的那一刹那，叫做什么呢？无间道。你把凡夫六凡的烦恼断掉的时候，正断的时候叫无间道，就是这一位这那个第一心哦。只要是忍都是无间道，正断叫无间道。那你正得出果相，第一个圣者阶位的时候，叫做什么呢？解脱道。你已经解脱凡夫的烦恼了，进入圣者了，那个叫解脱道。然后如果你从出果相进入到出果，出果还要你要得恶果的时候，你还要怎么样？圣境。那这个叫做什么呢？圣境道。那你要圣境道，你要还要再做加行。做什么加行？断恶果烦恼的文思修止观的加行。那如果你的加行恶果的加行圆满的，那你就可以再正断烦恼。那这时候又叫做什么呢？无间道。然后呢再进入什么呢？解脱道，又得到恶果了。所以在佛典当中，他有提到这个断烦恼的四道。那这边16心，他简略的把无间道跟解脱道提出来。那观察四圣地，如实了知四圣地，去向于解脱。所以佛在初转法轮的时候，他讲完四圣地、三转法轮、四转、劝转、正转之后，
就是说明四圣谛，然后呢，这个让这个五比丘呢证得四个沙门果。那我们因为迷以苦地、极地、灭地、道地的道理，所以我们一直在六道当中轮回。现在如实了知四圣谛，那苦地第一心苦法智人无间道，他断十个烦恼。这十个烦恼呢，我们叫做五力识跟五顿识。那五力识呢，它是比较猛力的，它是属于见烦恼。烦恼分两类，一个是见烦恼，属于知见的错误。那第二个呢，叫非见的烦恼。非见的烦恼，叫做五顿识。那这十个烦恼在三界当中，那它合起来呢，就是九十八随免哈。那这九十八随免呢，在见道当中呢，它有八十八个。那十五心呢，会把这八十八个断掉。那刚才提到说，苦法智人，苦法智，这是法智，法智呢断欲界的烦恼，它断十个。那苦类智人，苦类智呢，它这个是断上二界的烦恼。也就是苦地底下有三界的烦恼，苦类智呢，它是断上二界的烦恼。因为上二界呢没有嗔的烦恼，所以它这边本来有十个，它这边变九个。那这个所断的烦恼，它这边有标示出来，我们到声闻的修道里面呢，我们也会跟大家做解说。那苦法智人，苦法智，苦类智人，苦类智，好，断十九。那到极地的时候，第五心呢观极法智人，第六心极法智，好，断烦恼正。然后第七心呢极类智人，第八心极类智。好，已经观几个地了？两个地了。接下来观第三地灭地，我们要如实知道解脱还灭的灭地跟道地。第九心观灭法智人，断烦恼，断七个，除身边见。这边七个也是读除身见、边见跟戒禁取见。那第九心灭法智人断七，那灭类智人断六，灭类智，这个是无间道解脱道。道法智人断八个，除身见跟边见。第十四心道法智，第十五心道类智人断七个，第十六心道类智。道类智就是什么呢？出国。十五心见道是十五心观四圣谛的十五心，这是出国相的见道因为我们说三道见道就是配四双八倍的什么呢？出国相。所以出国相大家记两件事情。第一个，他断的烦恼是八十八识，他是断见惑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要断修惑断修道的修惑，这个是断见惑那刚才提到说，出果相要记两件事情。第一个，他断见惑八十八识，然后他的见道什么呢？十五心。那十五心的这个八十八个烦恼呢，就是这边的十七七八欲界，十七七八这样几个烦恼？三十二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上二界烦恼九六六七，九六六七多少？二十八。二十八，那二十八色界有二十八。无色界有二十八，三十二加二十八加二十八等于多少？等于八十八。八十八烦恼是这样算出来的。那这样的内容呢？这个在我们后面呢，会稍微跟大家解说。那这是要断的烦恼，是总共有这些。那
你要断的智呢？我们用智慧断烦恼嘛，哈。智是什么呢？八忍跟八智。八忍是哪里呢？这边有一个八忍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个忍。忍是忍是什么道？无间道，断烦恼。然后解脱道呢，是八个字：苦法智、苦类智、集法智、集类智、灭法智、灭类智、道法智、道类智，总共几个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忍八智断烦恼。啊，八忍八智断，刚才提到什么烦恼？见惑的八十八个烦恼。那个智慧哈，大家注意一下，智呢分为八智或十智，也可以分成两类，一个叫有漏智、无漏智。有漏智，凡夫呢可能有两个有漏智。有漏智第一个呢世俗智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的世俗智。如果你有修神通，有修他心通，会多加一个他心智。凡夫最多就是这两个字，这两个了哦。四圣谛呢，你如果如实了之，它有苦智、集智、灭智、道智。好，四谛智就四个了。四谛智要不要记？哎，不用啊，苦集灭道智啊，这样就几个了。刚才两个嘛，你有，你一定会有世俗智嘛。你如果有修他心通，就会有什么？两那个他心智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就一个智而已。两个加四个有几个了？六个。六个。那四圣谛的四个智呢？其实它也是法智跟类智的内容。那因为断烦恼、断欲界的智叫做什么呢？法智嘛。断色无色界的烦恼叫做什么呢？类智。四谛智其实就是法智、类智的内容啊。法智内智的内容也是什么呢？四圣谛的智。所以见到的时候呢，有六个智，就四谛智再加什么呢？法智跟什么内智啊？这样几个字了？法智内智两个，四谛智四个，就六个，再加上凡夫的两个字，就几个？八个。然后还有两个嘛，还有两个就是阿罗汉的字。阿罗汉的字，第一个叫做净智，第二个叫无生智。钝根的只有一个净智，立根的再加上无生智。什么意思呢？净智跟无生智，净智就是已知断尽烦恼的智叫净智，知无生不受后有的智叫无生智。简单的说是这样子。所以你要得到声闻的解脱，你在见到的时候呢，八忍八智，断见惑的几个烦恼？八十八个烦恼。那如果说你有八忍八智，你有无间道、解脱道，好，你断了见惑八十八识，好，开不开心？很开心。好，法不法喜？很法喜。好，这个才是究竟乐啦。好，我们的现在的乐呢，都是无常的乐，其实我们无乐这边，无乐七乐，好，我们是四颠倒，好，所以呢，观察四圣谛是很重要的哦。大家这边看的可能会有点复杂了哈，不过没有关系，解脱的过程就是这样子，观察的内容就是这一些，那我们当然可能会觉得很生疏了哈，我们不熟悉这些圣道的内容，我们熟悉什么？我们熟悉财色名食睡色声香味触，世俗的我们很熟悉，佛法的我们很生疏，所以呢，这个熟的要转生。生的要转熟，我们熟的熟五欲，熟财色名食睡，世俗法要熟能转生，我们要把它生疏掉。那
佛法我们很生疏，生要